几分钟后，他自床上坐起来，想了想，就滑下了床，开始收拾自己的生活用品，然后拿回他的房间去。不睡他的房间，他的床了。海童一生气就搬回自己的房间睡。那边的战印也还在生闷气。收到海童发来的信息，他看了，但他没有回复，而是直接删除了。他只有一个念头，就是海童指责他心胸狭窄，不把他当一家人。把手机放在桌面上，站印起来，在办公室里来回走动着，烦躁得很。最后呢，他就去给自己煮了一杯咖啡。就喝了咖啡后，逼着自己平静下来，然后投入工作之中。打算通宵啊。海童一开始是气得翻来覆去睡不着，挨了1个多小时后，他就不气了。他又不是第一次这样子，他要是次次被他气到了，估计会被短命，不值得。于是他不气了，他找周公下棋去，谁爱气谁气呗。小气鬼，凡事都以他自己为中心，自己都做不到，事事都告诉他呢，却要求他大小事都跟他说。他又不在家，跟他说，他还能飞回来啊。那件事其实也没用到他，就他大意一番自我介绍，就把周家母女吓得够呛的。做出决定的人则是姐姐。那考虑到洋洋，姐姐选择了和解。这是姐姐的决定，她尊重姐姐的任何决定。她还咬着那陆东明知道他不知道来说。陆东明那是姐姐的老板，在他公司门口发生的事，他知道不是很正常的事吗？又不是他刻意告诉陆东明的。感觉他有点乱吃飞醋。那这个夜晚，海童很晚才睡着，出差在外的战印一共喝了2杯咖啡，才撑到天明。第二天，他就继续坚持工作。用苏南的话说，每次战印生气，他都是疯狂的工作效率特别快，让下面的人跟不上他的效率，只能加班。1天2天还可以，天天都要加班到深夜，就让公司上下的人叫苦连天。海童因为睡得太晚，今天起来的也晚了。梁姨都做好了早餐，又为了3个宠物给阳台上的花浇过水。坐在秋千椅上荡了好一会儿，海童才起来的。海小姐，早安啊。海童打了个呵欠，可能是睡眠质量不好吧，他现在觉得头痛眼痛，明明睡的时间也足够了，还出现这种情况，估计是睡前被气得很了吧。梁姨早。海童没有告诉梁姨他头痛眼痛，看了看时间，他低呼都8点了。姐姐不知道上不上班，她要过去接洋洋。海小姐不用着急，慢慢用早餐，你姐刚才打电话给我，告诉我她把洋洋送到店里了，沈小姐在店里，就让我们直接去店里就行，不用白跑一趟她的租房。海童松口气，他走到餐桌前坐下。梁姨今天给他包了饺子，有各种馅料的，还有白粥配着酸菜。海童掏出手机拍下了那小碟子的酸菜，然后给他家小气鬼发过去。当然詹某人并没有回复他。海童嘀嘀咕咕的，海小姐，是这些饺子不好吃吗？梁姨听到海童嘀嘀咕咕，以为自己包的饺子不好吃，问了句，海小姐喜欢吃什么馅的饺子，跟我说，我明天给你做。梁姨，我不挑的，什么馅的都喜欢吃。梁姨，你也做，咱俩边吃边聊。战印不在家，梁姨自在很多。虽说在大少奶奶面前，大少爷也会温和3分，但战印鸡微甚久。梁姨跟他同桌吃时，始终不是很自在。梁姨，你给战印的9弟当了几年保姆，认识战印也有好几年了吧？你有没有觉得他很霸道，老是以他自己为中心，要求别人在他面前没有半点藏私？梁姨正喝了2口粥，听了他的话，抬头看他，眼神里有着关心啊，问道，海小姐，你怎么会问这样的问题？海童一边夹着酸菜吃，一边说道，昨晚我和战印似乎吵架了，现在好像又进入了冷战期。一夜天亮，大少爷和大少奶奶居然又吵架了。还进入冷战期。海小姐，你和战先生怎么吵架了？最近一段时间
大少爷和大少奶奶明明相处得很好，夫妻俩都同睡一室了。那老太太见夫妻俩感情升温，似乎也稳定下来，才会收拾行李搬回老宅去住，顺便避一避伤家人吧。就是临睡前，我给她发了信息，她打电话过来，我们简单的闲聊几句。我困了，她也还在忙，就不想打扰她，就很快结束了通话，并没有把我姐跟她前婆婆打架的事告诉她。可能是陆总打电话给她吧，提到了那件事，她很快就打电话质问我，问我为什么不告诉她那件事，还说我不把她当成一家人。海童又夹了一筷子酸菜吃。梁姨，你去哪买的酸菜？真酸，适合那个小气鬼吃吧。梁姨，你说他出差了，又不在家里，我跟他说不是徒增担心吗？他又赶不回来给我们撑腰。再说了，我们能自己解决的事情就自己解决了，总不能凡事等着他回来处理吧。就因为我没有说我姐的事，他就上升到我不把他当一家人了。是他还没有把我当成一家人，从结婚开始他就防着我，质疑我，认为我是图他钱才嫁他的，我是有所图，图他有房子，我嫁他不用租房住。他还让我签了一份协议的条约10条有9条半是约束我的，我都忍了闪婚之初，我就是跟他搭伙过日子，他要防着我，质疑我呀，让我签协议，说什么半年内不能爱上彼此就和平离婚。我哪一件事没答应他呀？他不小心毁了我的协议，然后装傻扮痴，说我记错了，他没有让我签过协议，行，他要反悔。我陪着他，可他就对我完全没有隐瞒了吗？梁姨，你都知道他的老家在哪里吧？我不知道，我嫁给他这么长时间了，虽说是见过他的家人了，但我连真正的婆家大门朝哪个方向开都不知道呢。这是战印，还没有完全把我当成一家人看待，他都做不到，凭什么要求我做的？他就是典型的只许州官放火，不许百姓点灯，凡事要以他为主，不以他为主。他就生气，就说我不当他一家人。我也来了气，就说他过于自我，说他心胸狭窄，然后他就打电话了，我再给他发信息，他都不回复我。每次都是这样，一生气就不回信息，不接电话，像个小女人一样。哎，大少爷还真是那样子，大少奶奶分析的正确啊。战印打小就是被当成接班人培养的，那弟弟们呢，都是以他为中心。等他执掌战氏集团后，不管是老太太还是他的父母，都完全放手，那让他成为战氏集团真正的掌舵人。在战氏集团，他是一言堂，他说了算。弟弟们公司上下依旧以他为中心。本来他生性就霸道，在那样的环境下呢，更是把他养成了凡事以他为中心的性格。他习惯主宰一切了，就他习惯所有人都顺从他。海童的人生不愿意让他主宰，海童不习惯凡事顺从他，依赖他。战印就会觉得他被海童忽视了，觉得海童对他不够重视，不把他当成一家人。那用海童的话说，他又做到了完全坦诚吗？梁姨，你帮我记着日子，看看他这一次跟我冷战能冷战多少天。我也懒得再发信息给他了，那是石沉大海，说不定他又把我的微信表删除了呢。他要真把我的微信删除，这辈子我都不会再加他好友了。梁姨，战先生是有点霸道，他其实是觉得海小姐你不够重视他，把他排除在外，他才会生气的呀。我都解释了，他还要咬着不放，我能怎么着？他爱生气就生气，反正不在我面前晃着，影响不到我。梁姨，咱们不说他了，咱们吃好喝好。海童说着又加了一只虾饺吃。这顿早餐海童喝了2碗粥，吃了1碟的蒸饺，半碟子的酸菜。梁姨都担心他吃撑了。海童没有吃撑，他是吃货，胃口大，一气之下就多吃点，还撑不死他，就是头还痛，眼睛也还痛。他在阳台上的秋千椅掠坐了几分钟，就回屋里翻箱倒柜。海小姐，你找什么？梁姨清洗好碗筷出来，看到他在翻找东西。说到我重新收拾过屋子，有些东西可能没有放回原处了。我找药箱啊，就是一个白色的箱子，
我网购回来的家庭药箱。梁姨哦了一声，进了客房，很快就从客房里拿出那只药箱，我放进客房里了。海小姐不舒服啊，头痛、眼痛，没有睡好的原因，我吃一包和济公，很快就会好的。打开药箱，梁姨看到海童拿出一盒阿卡芬散，然后从盒子里拿出一小包，撕了袋子，就这样把白色的药粉倒进嘴里。梁姨忙去给他倒来了一杯温开水。哎，海小姐经常头痛吗？也不是，偶尔才会这样，合剂功药效快啊，我就常备着。梁姨就说道，还是要少吃呀，这种药有副作用的。我不常吃，买药的时候药店的人也跟我说过有副作用。我平时要是因为睡眠不好引起头痛眼痛，都是补眠的。今天他要回店里才会吃药。10分钟后，海童拿了自己的钱袋以及车钥匙，对梁姨说道，梁姨，咱们走啦。海小姐，我拖拖地，你先去，我等会儿打车过去。梁姨想等海童走后呢，打电话给大少爷。哦，海童见梁姨是在搞卫生，就便没有多想，自己先走了。梁姨送他到屋门口，看着他进了电梯。梁姨才回到屋里，赶紧去拿手机打电话给战印。一开始战印没有接听，梁姨呢反复打了3次，他都不接。梁姨只得给他发信息，信息内容是大少爷、大少奶奶吃药了。然后不到1分钟，战印主动打电话给梁姨，彤彤吃什么药了？战印说话的声音听起来和平时一样，都是低沉，没多少温度。梁姨熟悉他，能从他的话里听出他的紧张。大少奶奶说没有睡好，头痛、眼痛，吃了一包和济公。战印一下子不说话了。吓死他了。梁姨也不说清楚，他以为海童吃药自杀呢。他想多了。哎，海童性格开朗，谁自杀啊？海童都不会自杀的，更不要说是为了他而自杀，他太看得起自己了。他在他心里啊，是连沈小军这个外人都不如的。大少爷、大少奶奶在吃早餐的时候都跟我说了。梁姨叹气，大少爷，我觉得你要想明白，你为什么会喜欢大少奶奶？喜欢大少奶奶的哪一点啊？你别按你的要求妄图改变大少奶奶，真改变了她，还是你喜欢的那个大少奶奶吗？她啥事都不跟我说，陆东明都知道，我却不知道。大少爷难道就事事都跟大少奶奶说了？别忘了，大少爷至今还对大少奶奶隐瞒着身份呢。你瞒着大少奶奶的事情多了去。战印一脸黑线，梁姨，你是站在谁那一边的？我当然是站在大少爷这一边啊，就是站在大少爷这边，想大少爷好，我才嘴多的说这些话，否则我多嘴干嘛？我不过是一位佣人而已。梁姨，我们都很尊重你的呀。战印是高高在上，霸道至极，但对佣人的确是很尊重，客客气气的。老夫人这才回家呢，你和大少奶奶又闹矛盾。大少奶奶说给你发信息，你都不回她，这是又准备冷战。战印不吭声，他心情不爽的时候就是不想回信息。大少爷，不要老想着改变大少奶奶，往往是你为大少奶奶改变，她现在还在生气啊。梁一墨，大少奶奶想得开，已经不生气了。战印又来了气，她不生气是吧？她依旧吃得好，睡得香，就我生气，我喝了2杯咖啡，干到通宵。大少奶奶说的对，大少爷是小气了点。这对夫妻俩感情还是不够深呀，这也是闪婚的后遗症，别人结婚之初就进入蜜月期，闪婚的夫妻却还在相互熟悉摩擦之中。梁姨，我忙，没其他事，不要打扰我工作。战印说完挂了电话。海童到店的时候呢，恰好看到苏南从店里出来，他就边走边扭头挥手说再见，不用问也知道他是对沈小军说的。看到海童，苏南客气地打招呼，海童回以微笑，他对苏南不熟悉，又知道了苏南的真实身份，有点拘谨。苏南和海童也没有话题，再者这是朋友妻。
朋友不在场的时候，他不宜和海童过多接触。海小姐，我先回公司吧。苏总请自便。苏南笑笑上了车，很快就开车离去。海童这才进店去。一进店就看到了收银台上放着一大束的玫瑰花，目测有99朵，除了一大束的玫瑰花，还有很多沈小军平时爱吃的各种零食，满满当当的装了一大袋，放在收银台上。除了零食和玫瑰花，苏南还给沈小军送来了几套这沈小军常用也是最爱用的护肤品。那沈小军抱着洋洋坐在收银台里面，正拿着一袋零食拆着包装，想和洋洋分着吃。看到海童进来了，沈小军笑道：“有吃的呀，苏总送了很多零食过来，咱们就守店都不用觉得无聊了。”小姨，洋洋叫了海童一声，视线又回到了沈小军手上的那袋零食上面。沈小军撕开了包装袋，从里面拿出一点喂进洋洋的嘴里。洋洋边吃着边伸出小手去拿袋子。洋洋别吃太多，影响食欲呢。那沈小军又拿了一点给洋洋后，就不让洋洋吃了，怕他零食吃多了，正餐不肯吃。海童看过袋子里的零食以及那几套护肤品，打趣着好友：“苏总把你的喜好都摸清了，送来的都是你喜欢吃的以及你日常喜欢用的牌子，战印都没有给他买过零食，送过护肤品给他。他用商小飞送的面膜，他就知道生气，还说什么以后他喜欢用什么牌子的，跟他说一声，他会送给他，不要再用商小飞送的，就嘴巴说说，没有付之行动。战印其实给海童买过零食，只是他那会儿还傲娇得很，拉不下脸来，就说是给洋洋买的。”沈小军就说道：“小飞都说了，苏总是情报世家出身，在他面前，我如同一丝不挂，被他看个通透，而我想知道他些什么，除非他愿意给我知道，否则我永远别想知道。情报世家出身的人，打探别人的事情很厉害，保护自己的隐私同样很厉害。”海童一想也是，他笑道：“感觉你越发不喜欢苏总了，我看苏总对你挺有意思的，都开始追求你了。送了那么大一束花过来，他家那个小气巴拉的男人都没有送过他99朵的玫瑰花呢，倒也不讨厌，就是觉得在他面前没有隐私权而已。”苏南能说会道，待人也温和有礼，颜值也高。沈小军对他的第一印象也不差，他并不讨厌苏南，但说喜欢也没用，毕竟才见了几次面，先处一处吧，能处出感情来再考虑以后的事。要是实在处不出感情，不要勉强自己。你不用担心战印的工作问题，他不是现在才抱上苏总粗大腿的。那沈小军还真的怕自己拒绝了苏南，会影响到好友的丈夫在公司里会被苏南整治。自从知道苏南的真正身份后，沈小军就在网上搜索与苏南有关的新闻，可惜不多，只知道苏南在战氏集团的地位。最后他还是厚着脸皮向商小飞打听苏南的一些事情，知道苏南真要整治一个人，对方会生不如死。他这人啊，最喜欢让对方一点点的失去拥有的一切，一点点尝到绝望，就非常折磨人的心态。所以沈小军就有点担心自己直接拒绝苏南会不会得罪他，然后他整治战印。先试试看吧，放心吧，我不会勉强自己的。沈小军担心还担心，不过真让他勉强自己，他又不会。彤彤，你们昨晚没有去成商家，你姐送洋洋过来时，我看到她的样子都吓了一跳。提到这件事，那海童就一脸的愤恨，把周家人都问候了一遍。要不是周家2个极品跑去找他姐闹，他和战印也不会又闹了矛盾。好吧，战印那样的性格，他们早晚还是会闹矛盾的。不知道要闹多少次矛盾，才能磨掉他们的棱角，不再那么扎人。小军，晚上下班后，我们去酒吧喝2杯吧。沈小军笑道：“你家战先生出差了，不在家管着你啊，你胆子大了呀。他在家，我想去哪里就去哪里，我不管他，他也别管我。”听他口吻不太对劲的样子，沈小军敛起笑容。
小心地端详着好友的神色，试探地问：彤彤，你和战先生不会是又闹矛盾了吧？他听说他生病那天，小夫妻俩差点也闹翻了，原因是战印看到了他表弟张念生送花给海童了。为此呢，他又去找表弟深谈了一次。想到张念生的不甘心，沈小军内心有点不安，总觉得自己的苦口婆心，张念生一点都听不进去。他现在就困在死胡同里，往前走没有路，退后他又不愿意，就那样僵着。没有，就是觉得最近过得太压抑，想去酒吧喝2杯发泄发泄。见他不肯说，沈小军识趣的不再追问。陆氏集团，陆东明给好友打电话，战印不接，发信息，战印很久才回复他2个字：很忙。意思是战印忙得连接听他电话的时间都没有。那陆东明总觉得是自己昨晚嘴巴太多的后果。那有了闯祸感觉的陆东明都无法静下心来工作。想了想后，他按下内线电话，吩咐着秘书帮我通知财务部的海玲来见我吧。秘书当即打了内线电话到财务部，通知海玲来见一见陆总。那收到这样的通知呢，财务部所有人都看向海玲。昨天傍晚的事啊，很多人都看到了。同为女人，对海玲的遭遇，很多人都生出了同情心，也觉得她处理离婚事件处理得很解闷。当然了，不喜欢海玲的人，则会说海玲这副样子，活该被老公抛弃什么什么的。海玲停下手里的工作，淡定地起身，走出了办公室。她刚出办公室，都还没有远去，就听到同事们在暗讽她想借着陆东明帮过她攀上陆东明。海玲顿住脚步，转身。那海玲走回到办公室，那位同事还有跟其他人说的欢呢。海玲静就直走到对方的办公桌前。那对方这才察觉到海玲去而复返，说别人的坏话时被别人当场抓到，很尴尬。那个女孩子有点不知所措。你暗恋陆总吧？海玲一开口就让那个女孩子的脸都红了。我才没有。对方否认。那你造谣我和陆总有私事，有意思吗？我从你说话的口吻里听出了酸意，你就是在暗恋陆总，所以处处针对我。不管你们信不信，我对陆总没有任何的想法。我是离了婚，渣男出轨，不离了还留着过年。我离了婚就要被你们说成想勾引陆总。陆总是个光明正大的人，我和他若有半点私情，陆总不会藏着掖着。海玲冷冷地看着对方，冷冷地道：再让我听到你胡说八道，在背后是造谣，小心我告你诽谤罪。说完，他转身走人。那个女孩子的脸色一阵青一阵红一阵白的，其他人都看着海玲冷冷地离开。她刚才说的话他们都听到了，觉得海玲也是在警告着他们。公司里关于海玲的造谣太多了，要是海玲真要起诉他们诽谤罪，海玲是含着一张脸敲开陆东明办公室的门。你的脸没事吧？陆东明看到海玲脸上的抓痕还没有完全消失，关心地问了句：过2天就会好的，谢谢陆总关心啊。海玲站在他办公桌前面2米远。坐吧。陆东明叫他坐下来。海玲没有坐，也没有近前，依旧站在那里。他抬头看着陆东明，平静地问：陆总找我有事啊？就是我想向你打探一下你妹妹的情况。彤彤。海玲本能地道：陆总，我妹妹嫁人了。陆东明错愕，回过神来，忙道：海玲，你别误会，我不是那个意思。我知道你妹妹嫁人了，她丈夫是战印，在战氏集团上班的。我们公司跟战氏集团有生意往来，我和战印可以说是朋友的。事情是这样的，我昨晚跟战印谈了谈生意上的事，最后我提到了昨天傍晚的事。你妹夫似乎很生气，因为你妹妹没有跟他说，我担心因为我嘴多让他们小夫妻俩闹矛盾啊。这不，我深感不安啊，都无法完全投入工作中，只好叫你上来问问情况。海玲愣了愣，随即说道：应该没事吧？我今早来上班时，彤彤还没有起床，我想应该没事的。陆东明没有得到真实的答案，
只得到没事就好。你刚才进来时黑着一张脸，跟同事们闹矛盾了。他眼神还是很好的。海玲进来时脸上带着寒意。海玲沉默。陆东明自顾自地说道：我知道，因为我录取你，让你在公司里举步维艰，你不用管别人说什么，做好自己的事就行。陆总，我想辞职。陆东明眼神深沉，问他为什么要辞职。海玲沉默过后，抬头看着陆东明，说道：那时候，我为了离婚能争取到我儿子的抚养权，被人说我是走后门进来的，被大家暗中针对着，我都忍了，因为我需要一份工作，才有利于我争取洋洋的抚养权。现在你离了婚，儿子的抚养权也争取到了，所以想辞职。你连试用期都还没有满啊。陆东明接过他的话来，你是个有能力的人，职场水深，我想你早就清楚，他们说他们的，你问心无愧就行，不用被他们影响。但他们还说我肖想陆总，我这不想带累了陆总的名声，有人的地方就有江湖啊。海玲懂。因为他曾经是财务总监，进入陆氏集团工作，又是陆东明亲自录取的。人人都说他走后门进来，他的上司、上上司都在防着他，怕他抢了他们的位置，所以整个办公室的人都在暗中针对着他，排斥他，总是联手给他挖坑。再加上陆东明还是个单身贵族，他对一个女性关注度过高的话，就那个女人就会成为很多人的眼中钉。海玲不想和他们争斗，她想辞职，然后按照自己的计划创业。陆东明，谁说的呀？海玲，你好好干，他们我会处理的，以后谁再在你的背后造谣你肖想我的话，我就把他们都开除了。别以为法不责众，惹毛了我能把他们都开除了。他当初给了海玲这份工作，是看在战印的份上。好吧，说海玲是走后门的，勉强也说得过去。但说海玲肖想他，这就太离谱了。海玲刚离婚呢，怎么可能肖想他？小职员之间的明争暗斗，陆东明这种忙得脚不沾地的大总裁，本不想管的。但太过分了，他还是要管一管的。谢谢陆总，我还是想辞职。我从周红林那里分割到一笔钱，想投资开间小店，做餐饮生意。海玲坚持辞职。陆东明既然说了那些话，他敢说只要他走出这个办公室，那陆东明的命令就会传达公司的每一个角落。谣言或许不会再传到他的耳里，但别人依旧会戴着有色的眼睛看他。他不想连累陆东明的名声。这样啊，你找到店面了吗？陆东明想了想后说道：西环路2号街，就是我们公司附近的那条街，我们上班必定要经过那条街的。那条街的商铺有一半都是我的，那里人流量很大。附近除了我陆氏集团，还有不少小公司小工厂。你要是做餐饮生意，挺适合的。有对老夫妻年纪大了，干不动了，已经退租。准备过几天就搬走吧。你要是真想干，我把那间店面租给你。海玲震惊了，半条街的商铺都是陆总的。陆东明反问他，就不能是我的吗？我赚了钱，没地方花，多买几家商铺租出去，每个月的租金也很可观的呢。以前生钱吗？有钱人的世界，他这种穷人不懂。我平时也不用费心思打理，我有请人专门帮我收租的。不过每天上下班都要经过那里，有没有店铺空了，我是清楚的。商太太说陆东明很会赚钱，并没有说错他。怎么样，你想不想租啊？你想租的话，看在你是战印大姨姐的份上，我只收你友情价，租金比别人便宜一点。不过你别往外说，让其他人知道了，都来找我要求减租，我就亏大了。海玲很心动，她每天上下班都经要穿过那条街道，是很清楚那条街道的人流量有多大的。那些小吃店、餐馆，甚至是糖水店的生意都非常好。他不知道有多羡慕别人能租到那条街的店面做生意。没想到那些商铺是陆东明的，一个月租金需要多少啊？管城市中心的所有商铺铺租都比其他地方贵很多。
我那里的商铺最小的有40平方大，大的有100多平方。你是做早餐店吧？那不用太大，早餐的价格高不到哪里去。你租个40-50平方大的店面就行了。我一会儿问问那对老夫妻要退租的店面有多大。1个月租金你给我8000铺租就行了，你一定要保密呀，别说出去，我收别人是过万元1个月的。海玲连连点头，陆总，我不会说出去的。就是啊，你收我那么低的铺租，会不会很亏？我买下那些商铺花的本钱早就赚了回来，现在不管我收多少的租金都是赚的。你不用有心理负担，想干就好好的干。等你赚回本钱了，你要是不介意，可以主动给我涨涨铺租。他也是生意人吗？都讲利益的。海玲笑道，好，等我赚回了本钱，陆总收别人多少铺租，我就给多少铺租。陆总，你那店面我要了。我现在就回去跟我上司说辞职的事。到时候我会让人与你联系签合同的。陆东明很爽快，你试用期未满，不想干了。跟你上司说一声，他马上就能帮你计算工勤，结工资给你。陆总，谢谢你啊。海童由衷的道谢。不用谢，我也是看在你妹夫的份上，才给你有情价的。等着你的早餐店开张了，我去捧捧场啊。听战印说，海家姐妹俩的厨艺都不错。陆总，我回去辞职了。海玲含着脸进来，笑着出去。等他走后，陆东明拿起手机给战印发语音信息。战印，你大姨姐不想干了，想开间早餐店。正好我西环路2号街有间商铺能空出来，就白菜价租给你大姨姐了。战印又是很久才回复他，只有2个字，谢谢。陆东明松口气，字是少，好歹还肯搭理我。我以为我闯大祸了，那座冰山不想搭理我了呢。搭出去一间商铺，换来战印2个字，却让陆东明能够安心工作。威浩电子公司总经理办公室啊，周红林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凡是你负责的客户，要么取消订单，要么暂停合作。还有很多客户都投诉收到的货里混着不少的残次品，你是怎么管理的？周红林被老总训得不敢说话啊。周红林，你说你是不是得罪了所有客户？你做了什么？周红林替公司谈到很多生意，也替公司赚了不少的钱，又是一毕业就进入威浩电子公司，干了好几年，属于老员工了。老总对他是很信任也很倚重的。公司里的经理那么多，就属周红林的年纪最轻。由于周红林为公司带来很大的利润，他被破格提上来当经理。那公司里的管理层虽然嫉妒，却也不好说什么。老总对周红林的重视，连别人邀请他参加的商业酒会，他没空参加时，都让周红林参加，见见世面，为公司拉来更多客户。周红林也没有让他失望，参加了那次商业酒会后，的确为公司签了不少订单。可是现在只要是周红林签回来的订单，要么取消，要么暂停合作。虽说其他客户也在变卦，但周红林负责的客户变卦呢更明显一点。老总，我没有得罪客户，我一向把客户当成上帝敬着，我怎么可能做出得罪客户的事？周红林解释着，老总，我再去跟客户们谈谈，我会努力的挽回订单，减少公司的损失。这话你说了几次了，可是一点效果都没有。我威浩走到现在就没有经历过这么大的危机，眼看车间的工人都要提前放年假了，再不挽回订单，年后都不用开工，没有订单。周红林，你再好好想想，你有没有得罪过谁？咱们公司现在这种情况明显就是被人刻意打压的。本来我们和战氏集团旗下的一间分公司就存着竞争啊，现在我们被打压，我们的生意都被对方抢走了，气死他了呀！别说周红林最近为了挽回订单焦头烂额的，老总也焦头烂额呀。他就知道他们被人刻意针对打压了，但他不知道是谁出手打压他。那些客户都不肯说一句真话，只是说不能与他们合作了。
那个背后打压他们微号电子的人，是让他死都死不明白啊。周鸿林抹着额上的冷汗，说道：“老总，我真的没有得罪过谁。真要说得罪的话呢，也就是他的前妻海玲了。但海玲没有这么大的本事打压他。虽说海玲找回了亲大姨，对方还是商事集团的当家太太，但这是昨天才确认的事情。他们公司流失订单却有好几天了，与商事集团无关的啦。”老总瞪着他半晌，说道：“你先去做事，那再好好的想一想，到底得罪了谁？”周鸿林不敢再说话，一边抹着额上的汗，就一边走出了总经理办公室，回到他的办公室。叶佳妮见他脸色不好，给他倒来一杯温开水，关心地问道：“老总找你做什么呀？”“还能做什么？骂我呗。”那周鸿林在椅子上坐下来，端起叶佳妮倒给他的那杯水，喝了2口后就说道：“老总说我们现在这样子明显就是被人打压针对的，问我有没有得罪人啊？我想来想去都想不起我有得罪过谁。对客户，我一向都是讨好的呀，我怎么可能去得罪他们？”他手机响了，是周母打来的。“鸿林，我想洋洋了，你下班后就去海桐的店里接洋洋过来。”